大家安安，大家好。看到遐侪人伫这个所在，尤其是咱阮的乡亲，咱袂想家己的厝内底共款。伫这个所在，要甲家全遐送去俾咱的市政府。我相信，剩最后这2个月时间，大家一定会剩福林县立委补选迄个困难，甲苏市长送去咱的台中市政府，安尼对毋对？对毋对？所以风台要来啊！大家还佫会一只迄个意志，甲迄个坚决的这个信念。就是希望讲，咱会当选到一个真正的好市长，毋是选一个会胡说八道、胡作非为、胡乱的一个市长。所以咱会选择咱的好的市长，有经验，做过县长，是部长，是农委会主委，会付出过程内底，拢会当互大家非常好时啊，佮咸学落的一个好的首长。所以今仔大家才有这个所在。拄啊，我的同事。我的学长啦吼，简兆栋，你讲比较新加坡案例，我嘛来比较一个案例啦，互大家参考啦吼。拄啊，主持人讲，阮专工对泰国看着来，阮去泰国创啥物？我们去泰国为着五岛选举，来甲台商这个好朋友来甲因拜托，甚至伊嘛真热情、真欢喜，希望阮这个立法委员甲是议长同齐去和大家相做伙，因愿意为五岛的选举来出钱，搁兼出力。所以去伫迄个所在，感觉真热情，毋则伫迄个泰国含真侪台商做伙。我去我甲遐台商报告，咱讲咱来超级比一比啦，超级比者啦。台北市花博这段时间，大家若看新闻，拢应该有一个记忆。敢知影台北市的花博甲无主席爱开咱人民纳税钱偌济？100万亿啦吼，100万亿。你敢知泰国2009年，伫因的清迈市嘛办花博咧，大家敢知开偌济？开18亿吼，18亿的泰票，甲新台票差偌济？差不多啦吼，所以你嘛捌去泰国吼。咱开18亿，咱台北市开100几亿，大家有印象无？2009年泰国办的花博。受到 AIPH， 就是国际渔业生产者协会评比，就第几名？你敢知？大家敢知？是最高评定 A1 啦，就第1名就对啦。毋是甲泰国就 A1， 包括德国的罗斯塔克的城市，包括荷兰，甚至中国的昆明，拢总办过花博，拢总就 A1 第1名顶啦。但是大家敢知影台北市郝龙斌办的花博，互国际渔业生产者协会评比起来，就第几名？敢知？上尾名吼，上尾名你讲的啦。得到 A2 啦，真怀，国兼美术理啦，等于是第3级的啦。咱开18亿外的泰票，等于咱的新台票18亿，咱我都摕第1等。人哋德国、荷兰、甚至中国，拢总摕到 A1， 拢是着最悬的等级。结果咱开100几亿，开咱17倍就对啊，所以得到第3名。讲起来真硬气呢，讲起来嘛真闹气呢，对不对？所以即摆大家流行一句话啊，买高赞塔送盐酥鸡啦。毋是买咸酥鸡送高赞塔，你若去台北市会记，爱去买高赞塔，爱甲要求佮兼送咸酥鸡，拢是毋知安尼无？我看若个吴先生佮即种的有可能买3输吼，爱送一尾鱼啊，敢毋是安尼？敢毋是？所以，这个政府执行以后，自美国牛，自 H1N1， 自即摆签的一个法。爸爸追灾救灾不力，一连串互人民感觉非常怨气。伫世界，互大家对台湾的看法，互咱感觉非常闹气。所以台湾人民伫即摆5岛的选举，咱大家若阁继续安尼怨气，继续伫世界上，互咱家己感觉会真闹气，这是台湾的未来。呼气呼叫，所以而且用这短时间，要甲大家拜托，有真侪人咧讲。
因即个气势真好。咱古都吼有足强的讲法啦，话讲古都会全上，啊，佫有人讲哦，咱唔好想乐观啦，古都调三都就袂歹啦，哦，啊话讲啊无古都调四都啦，啊我准甲迄个人讲，啊请教者，古都调三都，啊无对两都袂调，伊说袂晓搞赢啦，啊有人讲古都要调四都，我讲啊无是对一都袂调啦，哦，伊嘛袂晓赢就对啦，啊所以咱古都总要调，对毋对啊？对毋对啊？尤其中部，尤其咱苏家泉，伫即摆代表台中市，伫台中市的地理位置，扮演着咱台湾非常重要一个地位。而且未来城市甲城市的竞争，咱要去甲城市任何一个国家的城市盘烂比赛竞争，大台中县市绝对是扮演着咱台湾非常重要、心中的一个地位。所以这个市长未来是毋是有法度达到一个国际观，会当甲这个城市伫和其他国家城市来比拼、来竞争，互咱所有这个台中市内的这个市民有一个光荣、有一个竞争来提升。这个首长的思维，甲这个首长的行政经验，甲这个首长的做代志甲情感，非常非常重要。今仔日民主进步党有法度，甲咱的苏县长、咱的苏市、苏部长、苏主委，伫这个所在提名，要加做是咱大台中市的市长。我相信台中市的所有市民，大家应该更加欢喜，更加有信心，大家共同来创造，互咱大台中未来会当加做是国际级的城市。安尼好唔好咧？安尼好唔好咧？咱唔通硬气，咱嘛唔通去闹气，咱和苏市长共同来为大台中争一口气，好唔好咧？感谢各位，大家共同打拼，好了，谢谢。